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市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在疫情过后呢，今天的节目就要带大家来好好的观察自我，好好的来照顾自己的身心灵。该怎么做呢？为您邀请到三位很厉害的来宾哦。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社区心理卫生中心的督导魏医生。大家好，主持人好，我是基隆市社区心理卫生的督导，叫医生。医生好。第二位呢是我们諮商心理师尤芬玉。大家好，主持人好，我是諮商心理师尤芬玉。芬玉好。第三位呢是我们职能治疗师，我们的周敏君。大家好，主持人好，我是职能治疗师周敏君。敏君好。要先带大家来看哦，这一次今年的这个疫情爆发，许多市民都经历过确诊及隔离。当确诊过后呢，民众的心理碰到了很多问题。先来问三位来宾，你确诊过吗？跟主任有，我有确诊过。是啊，你呢？我还好，我是天选之人，还没确诊。跟我一样。是我刚好返乡的时候就是有确诊到。是，那就确诊之后其实心里会产生一些变异哦。我们要先请教我们的心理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会碰到的心理问题是什么？那您碰到的一些案例有什么样要跟大家分享呢？我还记得我们疫情是从2019年年底开始爆发哦，然后那爆发的时候，一瞬间就是各国都有染疫的情况。那至今染疫的人数已经超过2.2亿人了。其实这是我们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染疫之一啊。嘿，那这两年多，其实不知不觉这疫情已经跟了我们两年多了。那其实我们或多或少每天都在关注疫情指引啊，或者最新的疫情消息哦。那在这两年多，我也记得，我也就是很印象深刻，会在电视上看到那个封城的消息，甚至确诊的部分。嘿，那其实，在生活中，我们也变得就是得去为自己添购口罩，像我们现在正在戴口罩讲话，不再像以前这样了，甚至还要出外准备酒精啊，甚至还要去决定哪个时候要施打疫苗等这些，为自己做一些生命安全的选择的部分。其实这些其实都让我们不知不觉中处在一种就是生活好像会遭受就是染疫的风险里头。其实这些是充满着未知不确定感的感受。那这些不确定感的感受其实多半会带给我们不安啊、焦虑啊、忧郁啊，其实这都非常正常的。对啊，对，就是会忧郁，然后大家又会想说，哇，现在最新的一波不是 B5 又开始大流行了吗？我们会不会又开始担心说会不会染疫？那你碰到的一些状况是什么样呢？是，就是我其实在接防疫专线的时候，那蛮多民众都会跟我们分享说，他其实最怕担心的是就是我确诊之后会不会感染到我的家人，会不会感染到我的朋友。那在康复的时候啊，就是确诊康复的时候，也会担心自己会不会出现阴转阳的部分，甚至会不会罹患长新冠的风险。这些部分其实都是民众一直以来会非常担心跟焦虑的，甚至即便我们康复之后，那也会担心我康复之后会不会接受，就是受到邻居啊、同事的指指点点，好异样的眼光，好，那这些其实都会难免会经验到一些忧郁的心情啦，对。对，那我们要先问一下医生，就是您的心境如何来转变呢？会不会感到很忧虑或担心呢？我记得像其实我们心卫中心本身除了在做接民众的咨询电话之外，其实我们很长的时候也是有在协助卫生局的防疫专线。那其实理论上来说，我接了这些防疫专线，我应该对于确诊后的一些调适应该会比一般的民众还要快一点。可是当我正式在自己在确诊之后，我发现我还是很容易会紧张，会担心说我的这症状什么时候可以趋缓。尤其在刚开始的前三天，我有发烧到30几度，那甚至我在咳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喉咙都在烧。所以即使我有这些相关知识，但我还是会紧张不安。那可是我们会因为有这些政府传达一些资讯，我们就知道这个时候我们赶快去可以找线上诊所，然后去得到一些药物的治疗，然后医生的诊断，那可以帮助我们可以赶快调适这个状况。那加上其实我是跟家人一起是居家隔离的，所以其实家人的陪伴那对我来讲也蛮好的，因为我至少我不是一个人。
是，哎，真的有人陪伴很重要。我想问一下敏君，敏君你也是确诊后康复，那你那时候是怎么度过呢？是那时候就是有家人一起陪同，那生活上面的照护，其实同事们也都会询问需不需要帮忙。对，那真的有人支持的状况下，比起自己一个人孤单的在房间里面，会感受到很孤独的那种情绪啊、焦虑啊、紧张感会更多。那那时候我在接线的经验也有遇到一位民众，他是亲友打电话来，那跟我说，哎，怎么办？他的好朋友好像有出现一些自杀意念的想法。那当时我们就赶快联系了我们的督导，那是不是可以提供这位民众一些线上諮商的服务这样子？哎，真的很重要哎，千万不要想不开哦。如果民众因为染疫或者是染疫解除之后，心里出现了不舒服、不适的症状，应该怎么办呢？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医生。那其实像我后来隔离之后的7天，我自己身体还有一些不适的症状。那这边的话，刚好我就可以跟大家宣导一下，其实在指挥中心这边有针对染疫的康复者，提供了 COVID-19 染疫康复者门诊整合资讯。那这个资讯呢，就是让民众那在确诊之后，可以只要去一间医院就诊，那他就会帮你安排各个科别的医师共同会诊，民众就不需要到很多家门诊或是挂很多的医院，然后去看你不同的症状，由一间门诊就可以帮你解决目前遇到的问题。那这些除了整合型的医疗服务之外呢，那这个门诊也会结合社会资源，然后长照转衔服务，让康复染疫者可以更快的回归到社会上。那以基隆来说的话，目前我们提供这项服务的医院有2间，分别是长庚还有护立基隆医院。所以民众如果在染疫之后仍然发现自己身体有些不适的症状，都可以到这2间医院去挂这个康复门诊。是，哎，真的很多民众他们就会说，其实他们就康复之后其实会比较容易喘，然后会干咳，你会吗？像我那时候在第9天跟第10天的时候，还一直都会出现干咳的症状。那有时候像现在我讲话讲多一点的时候，其实还是会有一些咳嗽的情形。那时候我其实在咳嗽，还是有觉得我的胸腔有些不舒服，所以我挂了这个门诊，到了长庚医院之后，他会先帮我去看我原本的那个确诊的状况之外，他也会帮我安排胸腔科。对，那其实在我可能因为这段时间在协助一些防疫工作上面，所以我有一些失眠或是熬夜的状况。所以当时他们也帮我安排了抽血的检查，那也有帮我发现说，哦，我好像肝指数有些偏高，所以后续他们也会帮我们去梅河的那个肝胆肠胃科的门诊，帮我去看肝的部分。是，就看了这个，没想到旁边都一起看到，其实还不错，就是要来就医。但是我们其实在家里可以做一些简单的运动嘛。但是如果面对确诊后遗症，比如说脑雾啊，或者是精神容易疲累啊，肌肉无力啊，那该怎么办呢？我们要请教我们的敏君了。是。就是在确诊之后，身体其实都会出现非常多不适的症状，像是脑雾的问题啊。那民众就会跟我们反映说，哎，怎么感觉自己的记忆力好像有受损的状况？那针对这个部分啊，我们会建议一开始可以先使用一些代偿的方法，比如说利用视觉的提示，那可以准备一些便利贴或者笔记本来做一个记录。那甚至也可以养成将物品放在固定的位置的这样子习惯，比如说在玄关准备个盒子啊，放你的钥匙，才不会每次都找不到钥匙到底放到哪里去了。甚至是重要的证件也固定放在皮夹的哪一个夹层当中，那用完了就习惯性的把它放回去原位，这样子也可以减少哎，怎么好像常常都找不到东西，频率有点频繁，这样子焦虑的感受。那再来是有空的时候也可以做一些刻意的练习，对，去训练自己的记忆力。比如说你可以就是写下我每天吃了什么东西，然后隔天或者是大后天再去想想看我还记得吗，然后检测说我还背得出来哪些我吃过的东西，记得多少，或者是说假日可能会去做一些采买啊，那是不是我们先把这些购物清单列下来，然后到市场的时候先不要看，那试着凭着你的记忆力去做一个采买的动作，最后在结账之前呢，就再去核对这个清单是不是有遗漏了什么东西。对，那另外还有比较常见的方式，就是可以跟家人们，尤其现在疫情大家都在家中嘛，所以可以多多与家人互动，玩一些扑克牌游戏啊，像是一些翻牌记忆力考验，对，麻将也很适合。对，好，
那再来是说，确诊后刚才像那个督导提到的，会感觉到整个身体机能好像下降了。那这样的状况呢，就是很容易感觉到疲累啊，或者你的整体肌耐力好像变差。那这时候会建议民众在比较急性期，就是还有一些症状的期间，尽量减少你的耗能，比如说在生活中的一些任务安排，可以规划一些节能的方式，例如你在做家事的途中，那去分配不同的时段，中间可以多安排一些休息的空档。对，那还要提醒大家的是说，在作息调整的这一块，因为有些人在确诊期间会因为症状的关系感到非常的难受而失眠，没办法入睡，那导致说日夜颠倒的状况也会出现，或者是整天就好像睡睡醒醒的啊，以至于身体没有一个固定可以休息的时段，所以等到他这七天已经隔离结束了，需要恢复上班或者到原本的生活的时候，就开始会感觉到怎么好像比平常更容易疲累的状况。再来是说体耐力变差的问题，就会建议说可以透过一些渐进式运动的方式去慢慢增加运动的强度，像是说如果民众平时是住在电梯大楼，那就会建议说最快速最简便的方法就是改成每天爬楼梯，对，没错，去做一个自我训练。那也不是说一开始就爬越多，对，也不是一开始就是马上规定自己要爬到十层楼啊这么高的楼层，也可以每天增加一个楼层这样子。那再来是说固定安排自己在居家运动的时间，可以透过一些简单的伸展操，或者是一开始的饭后散步，到逐渐增加难度，是刻意去安排那个健走的时间这样子。那在家中其实也可以搭配一些毛巾啊，或者是水瓶啊等等这种简易的器材，就可以来做一些肌耐力的训练。那现在网络上非常的普及，很多的影片民众都可以去多加利用，只是说要留意的是自己身体能不能够负荷这样子的运动量，要自我去做一个评估。是，那不知道敏君有没有什么建议，大家在家里其实可以有一些动作教大家。好，那今天为大家来介绍的是有关一些弹力带伸展的运动。好，那首先第一个是关于我们胸背部的运动。那如果说家中没有这样子的弹力带也没关系，可以使用水瓶当作简易的哑铃。那我们就是这样子把你的手臂开阔来回，对，伸展。那搭配水瓶的重量不一样的水量，那也可以逐渐的去训练自己的肌耐力。好，那现在为大家示范一下。如果使用弹力带的部分，可以将弹力带放在我们的手腕处，然后记得我们的手肘肘关节要维持90度，那往外延伸再拉回来。刚才我们没有使用弹力带，阻力增加下去之后，可以训练到的肌肉量就会再更多。好，这是第一个动作。那再来关于背部的部分呢，我们可以透过将弹力带拉伸到你的后背，往外延伸，夹紧你的后背肌，再往外拉。哇，这看起来很难拉耶。对，好，毛巾体操。对，如果说像这一个动作家里没有弹力带，也可以使用像类似这样子运动毛巾的方式，一样放在后背去做一个肩颈的背部夹紧再伸展的动作。好，再来针对上肢的部分呢，会建议一样有两个动作可以提供给大家。第一个，在弹力带的部分呢，将你的弹力带一端放在肩部，那另外一只手往下压，伸直你的手肘，这样可以伸展拉伸到你的肱二头肌跟肱三头肌。那如果觉得像这样子很轻松，就可以再增加弹力带的系数，换一条弹力系数比较高的弹力带再往下拉，
就会明显感受到，哎，这个阻力好像又增加了。那去选择适合你现阶段需要训练的量级。好，那这个动作呢，替代在家中的也是一样，可以就是使用水瓶做一个类似哑铃的伸举健身都可以。好，再来下一个上肢的动作呢，还可以透过将弹力带拿轻松一点，拿起来，对，因为这个动作会比较困难一些，所以可以将弹力带放到后方，那下方的这一只手抓紧弹力带之后，上方的这一只手用你的手掌扣住弹力带，一样向上拉伸伸直。我们的动作都不用快，但是一定要做标准。对，好，那这个动作跟刚才一样，水平的部分一样可以取代，就是把它拉放到手上，水平拿着手上，然后再往上拉伸。对，练蝴蝶袖啊，蝴蝶袖拜拜。是，那再来最后一个部分是针对下肢的肌力训练，我们可以先将弹力带套在我们的小腿肚或者是脚踝的地方。好，那先做我们侧边的伸展的话，只要一只脚往旁边拉伸，那如果有些人可能平衡力不是这么好的话，双手可以做叉腰的动作去维持你的平衡，再往外拉伸。对，那我们可以就是每天去设置自己的回合数，两侧，比如说各拉十回合，那一天做个三回合这样子的状况。再来下一个下肢的动作，可以将我们的弹力带套在脚上，接着是将一只脚往上抬起。那这个动作的关键在于说，我们的膝关节要尽可能的往上抬，可以的话越靠近你的肚子，维持膝关节90度。好，那在家中也可以利用一些垫上的运动，比如说刚才那个侧抬腿的动作，那你把它变成躺在床上的话，就可以增加重力的需要去抗地心引力的部分。是哇，所以真的很谢谢敏君啊，他有分享了我们的上肢运动，还有我们的下肢运动，大家就是记得，其实很简单，但是就是你一定要做。那相信呢，如果你确诊在家的时候，有些适度的运动会增加自己的抵抗力，好的会更快哦。那我们接下来要问一下我们的芬玉，我们的心理师哦，其实有很多民众他们就是确诊好了又在确诊，然后又看到一些新闻报道，其实就会心里就会有些焦虑感。那这时候你会建议要怎么样做呢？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概念，就是心理韧性哦。这个心理韧性其实它在指的是我们人啊遇到逆境的时候，如果能有控制和调节自己心态的一个能力，其实可以在困境里头运行着正常的能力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慢慢的去克服我们所因应的疫情的挑战哦，对对对，嘿，那当然就是随着现在疫苗的覆盖率越来越多，像昨天其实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允许我们就是搭就是开车也不用戴口罩，或者说就是就戴口罩的那个降低了，对对对，所以其实怎么样跟疫情共处，其实是一个我们非常重要的心理议题。那怎么样去锻炼我刚刚说的那个心理韧性的能力呢？其实还是跟大家建议，我们还是可以使用这个，就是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告诉我们的缓解心理压力的五大招，持续的去练习这五大招，那我就来说说这五大招的部分，一个是安。静能细望，好，安就是我们还是要维持勤洗手，还有戴口罩，
保持社交距离的部分，因为保持社交距离其实就还是以测安全维护我们健康的安全嘛。那近的部分呢，就是我们还是可以适当接触疫情的新闻，好，可是重点是我们要保持平静，嘿，那不要让自己有太多的焦虑。如果新闻越看越多，你感受到越来越焦虑的时候，那我一个建议就是，那就可以先不要先看新闻了。嗯，嘿，那过来就是能哈，能就是指的就是像刚刚敏君带我们的运动啊，这些其实都是可以在家让我们舒缓心情的。好，同时在家多做运动之外，其实也可以厚实我们防疫知识的能力，好，增加我们对疫情的对抗能力。那回到关心自己跟照顾自己的身上，好，过来就是细，好，细的话我们还是可以使用网络还有电话保持跟亲友跟家人的联系，因为在疫情的过程里头难免会孤单，难免会受挫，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找一个信任的人，好，去跟他分享，去跟他吐露我们的挫折。那千万不要觉得跟人家吐露挫折是一个丢脸的事情，因为有些事情其实只要你分享出来，其实都会有方法可以解决的哦。嘿，最后一个就是望，好，就是我们还是要持续保持希望，虽然我们不知道疫情哪个时候会结束，好，可是我们可以随着就是慢慢的掌握疫情的资讯，还有培养自己的自身的心理韧力的话，我们还是可以对未来有希望的。那当然如果这心理五大招还是没有办法让自己缓解压力的话，那欢迎你们打电话到1925，或更欢迎你们来社区心理卫生中心来找我们，嘿，让我们有机会可以帮忙你一起度过这个难关。嗯，是，哎，真的非常有效哦。就是你不要噎在自己心里，你一定要找一个朋友是讲出来。但是如果找不到人又不好意思讲话，不用担心，就打1925，或者是打电话到我们的基隆市卫生心理中心、心卫中心，都会有专人服务。那说到这个呢，我们就要请教我们的督导，我们的医生，在疫情期间，心卫中心是否有接到过民众的求助电话？那求助电话的内容大多都是什么样的问题？其实像我自己在除了在接防疫专线之外，我们也常在接民众的这些求助电话。那我印象中最深刻的是说，我曾经有接过是他是一个家庭照顾者，他有打电话来反映说，因为疫情的期间，那他家里原本有一位长者，他原本是可以在安置机构或是所谓的安养中心那边定期的是有人可以帮忙照顾，那因为疫情的部分，他们可能担心传染风险会扩张，所以他们那时候就暂停服务，然后甚至就是让家属可以把他带回去照顾。可是这个家属他可能平常因为有他的家人在安养中心，那他本身是有在外面兼职做一些工作，可是因为要照顾他的这些家人，所以他必须要把他的工作给暂停，那无形之中他就要重新背负了这些照顾上的压力。所以其实在疫情期间还要考量说会有其他人的染疫风险，哈，要担心自己会不会突然间就被隔离，其实他会给自己有一些很高的焦虑感。那他那时候就有打电话来到心卫中心，是来问看说，不知道心卫中心能够提供他一些什么样的帮助。那再另外呢，我们有遇过孕产妇有打电话过来，那其实染疫期间很多待产的产妇最害怕就是医院有这么高的那个风险，那有很多民众可能要去医院去挂急诊去治疗。那我如果去医院生小孩的话，这时候我会不会让我的小孩或是让我自己也变成一个确诊者？所以他们在再加上因为荷尔蒙的关系，所以其实很多孕产妇他们在怀孕期甚至怀孕之后，都会比平常人来的更高的一些压力情绪。是，就可以看到其实民众他们知道的话就会打电话来，然后当然我们的心卫中心这里就会帮他们来解决所有的问题。那这又回过头来，民众因为 COVID-19 的疫情而产生的压力该如何减压呢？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分域心理师。好哦，那压力的来源啊，其实就是我们情绪能量的受阻啦。其实当我们压抑情绪的时候，身体的能量其实自然的就会有一些阻塞跟阻碍哦，那自然那个身体就会慢慢的出现紧张，好，那就会感受到压力啦。那在这边就是提供大家就是几个步骤，然后来缓解一下我们
此时此刻如果感受到压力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做？第一个是我们一定要看见它，看见压力。那怎么样叫做看见压力呢？就是如果你感受到自己可能坐立难安啊，或者是心情有点闷闷的，或者说肌肉非常的紧绷，甚至你感受到自己心跳好像加快了，那加速了，这些可能就是一种压力慢慢的靠近我们自己的感觉。此时请大家就是要深呼吸，吸气之后吐气，几个循环之后慢慢的回到当下，看一看眼前的环境人事物，然后让大家就是让自己专注到目前此时此刻，像我现在此时此刻正在讲话这样子。看见之后，看见压力之后，我们进一步就是要来评估，要来体验。评估什么？评估我现在的紧张，现在的焦虑是不是合理，会不会我太过紧张太过不安了，那我的心跳会不会跳得太过了，那如果这个时候你的生理的心理的声音告诉你，对，的确我太过焦虑太过紧张了，那慢一点，请你不要责备自己，我们可以回到自己的身体里头，持续体验着自己身体的感觉，包含着你现在就是肩颈紧紧的，酸酸的，或者是你可以感受到，我其实没有任何感觉啊，都还好，这些其实也都是正常的，因为此时此刻我们的身体也许没有任何的声音回到我们的知觉，告诉我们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可是重点就是我们要持续的体验，持续的体验某个程度就是进入到第三个部分，就是陪伴。我觉得陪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除了需要他人的陪伴之外，我们更需要练习一个自己可以陪伴自己身体感受的能力。只要我们持续的陪伴自己，也许你就会慢慢的感受到，也许我现在肩膀真的酸酸的，然后脖子紧紧的，甚至我的心跳好快好快啊，真的快要不知道怎么呼吸了。那此时此刻你只要辨识到这种感觉，其实某个程度你就对自己有一个恢复的掌控感了。对，那只要我们人有一些掌控感恢复啊，其实慢慢的我们就会有一点安心的感觉。对，然后安心的感觉出现之后，我们再回到第四个步骤，就是回到理智层面上。那我现在遇到的问题，我究竟要怎么处理，就会回到认知转念的部分。因为毕竟我现在还是遇到了问题嘛，还是要解决问题嘛。对，那当我们一方面就是透过深呼吸安稳住自己的身心，那也二方面回到我这时候该怎么解决问题的时候，那压力就可以慢慢的获得疏解跟调适咯。是，真的就是要看见自己，认清自己，从看见然后认知陪伴，最后要记得要转念。但是有的民众他们没有经过这样的历程，他们很难来进行再有下一步，那他们就会碰到一些问题哦。所以我们要请教我们的督导医生哦，面对民众的一些心理问题，心卫中心会提供哪些协助呢？那其实心卫中心在去年的时候，大家也知道，去年我们就面临到三级警戒，然后就隔离了。那当时呢，我们本来在提供市民就有所谓的免费心理谘商服务。那我们为了因应这种隔离措施，其实我们在去年就已经推展了线上心理谘商。所以民众呢，如果担心会被传染，或是说因为居家隔离开始有情绪上的焦虑的时候，都可以来心卫中心预约免费的心理谘商服务。那我们的免费心理谘商服务呢，就是除了原有的面谈之外，我们提供了视讯还有电话的方式，所以民众只要打电话来预约，那都可以跟我们来安排这样子的服务模式，然后可以舒缓你在隔离期间或者是你在居家期间的时候你的一些心理上的焦虑情形。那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有安排一些线上课程，像举例来说，我们刚刚提到的，我们会有接到很多不同的民众打过来的求助电话，像有生障者、孕产妇还有家庭照顾者，所以我们都会定期去办一些各式各样的相关活动，那这些活动都是免费可以让民众来参与。对，包含是说我们有针对身障者去办了像身心成长、艺术舒压，然后或是一些像是精神疾病认知的一些相关课程。再来，我们也会随着疫情的趋缓，
将线上课程慢慢逐渐到市区或社区去做办理。那再来，我们也有在针对像是孕产妇的部分，那我们也有去办理这些孕产妇的相关活动。那大家也看到我手上这个，在8月15号，我们是有在王孙病的妇产科去办理这样的孕产妇的心理健康课程。所以如果有些民众啊，现在有心想要出来参加这样的活动，都可以欢迎到心卫中心这边来询问，甚至到我们的卫生局的脸书去做报名。是，哎，刚刚看起来那个活动真的很丰富。刚才我有看到那个日常的瑜伽放松，还有我们的精神疾病认识，以及这个艺术舒压。其实所有的活动其实都可以上网到我们的脸书、我们的官网、我们的心卫中心来查询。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其实可以来报名参加，对不对？是的。那接下来呢，要带大家来看看哦，就是我们的心卫中心有专业人士进入，他们进入了我们的心理师，还有我们的职能师、治疗师。那职能治疗师在社区的服务定位及功能究竟是什么呢？我们要请教敏君。其实很多人一开始听到职能治疗师，都会以为是说，哎，是不是跟职业相关的治疗？那所以想要先物理治疗师，对不对？对，所以想要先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哎，到底职能这个词是什么意思？我们可以来看到职能，它是从这一个 occupation 的英文翻译而来的。那这一个 occupation 它的动词就是旁边的这个 occupy。那 occupy 的意思就是指说占据你生活中的事情，所以最简单的解释就是说，每个人每天都会做的所有事情，只要对于自己来说是很重要的、有意义的、一定要去执行的各种任务，都可以称作是你重要的职能。对，那不止工作，举凡煮饭啊，然后购物啊，或者是休闲娱乐等等的都是哦。那职能治疗师到底可以做什么呢？我们会针对身障者跟精障者去帮他们进行专业的评估，那评估完之后会给予他们一些适性难度的活动挑战，或者是辅具环境的一些建议，去训练个案能够在跟疾病共存的状况下，还是可以独立的完成生活中各种对他非常重要的所有事情，然后顺利的回归到我们的社会当中。是，所以在这里要跟大家分享一段我们职能治疗师他们进入社区究竟在做什么的影片，要跟大家来分享。谈，对，去看你们的时候，手要张开的哦，张开的哦。真的很棒哎，所以要继续要请教敏君，他们的功能到底是，就是你们在社区的一些进行活动及功能。是，大家可以看到，像影片当中刚才所呈现的，我们的精神病人，有一些其实都会有像缺乏动力啊，或者是说情绪低落的症状，那也会因为他们的活动量下降而导致整个体型都比较肥胖，那又或者有一些认知能力，像是记忆力啊、执行功能的退化这样子。所以在社区，我们可以常常看到有些个案，虽然已经回到家中出院了，怎么好像还是每天躲在房间里面，那什么事情都不想做，最基本的生活自理的能力可能都会遇到困难，常常会需要别人的协助，或者是说非常的依赖家人这样。像我们就有遇到家属会跟我们反映说，个案怎么都不去找工作，然后也不愿意帮忙做家事啊，然后整天就是躺在床上睡觉，或者是一直看电视等等的抱怨这样。那个案自己跟我们反映的会是说，自己好像感觉能力大不如前，
前就每天醒来就不知道要做什么事情，没办法自己去规划自己的生活安排。那有时候也会害怕人群或者是别人异样的眼光，甚至整个工作的技能都丧失了，没办法去顺利找到工作。即使有一些个案的能力可能好一点，他可以找到工作，但会因为就是他们到了职场上会发现，自己的操作速度怎么会跟不上其他人，或者在品质上面会被老板说怎么达不到他的要求，那因此就会被老板辞退，甚至是说他们比较常遇到的状况是在跟同事人际互动方面会常常遇到困扰，那就会导致他们没办法在一份工作当中去持续的自信这样子。那针对这样子个案的这些生活上的种种困难，我们职能治疗师就都可以协助他们相关的帮忙。那会透过一开始评估个案，包含他们的生理、然后心理、还有社会以及工作相关的层面，就先评估他个人有哪些的能力以及优劣势。那陪着个案去探索他自己内在的想法，那分析他对于自己来说什么是重要的职能任务，包含上面所提到的这八大领域，然后去探讨对于他来说职能的角色哪一块是他想要执行的。那还会去了解一下个案他的环境的背景因素，这样子可以更快速的去帮助个案依照他们的能力啊、生活习惯啊，去设计不同的难度的治疗策略或者团体活动，补足个案或者是训练他们退化的这些功能。然后我们这里在中心的部分比较常会透过一些个别介入或者是团体治疗的方式，例如说安排一些休闲娱乐的团体啊，像是刚才有示范一些体能的动作，或者是团康、桌游、艺术治疗等等的这些活动，去提供个案训练他们自己的职能技巧。那像是还会提升他们一些基本的能力，像是烹饪啊，或者是金钱管理的部分，去逐步增加他所需要的技能。比如说他刚才有提到，可能到社会上会比较缺乏社会互动这样子的技巧，或者是生活自理照顾的能力，还有最重要对他们回归社会工作的能力这一块。是，那你们协助完之后，你们都会进行追踪吗？其实像是我们每一位服务的民众，其实我们本身在他来参加活动的时候，我们都会去做一个记录的照册，当然我们后续也会去关心他的一些状况。那如果有些在我们像是职能治疗师他可能服务的这些民众当中开始有能力有在提升，那也开始有就业意愿的话，我们后续也会帮他协助去媒合其他的就业单位，然后去帮他找工作，然后可以更快的回到社区来。那同时因为他在这些治疗跟参与活动的过程中，他可以得到一些自信心，那也可以得到一些正向的一些回馈，所以可能会更加的帮助他在回归社会上的一些表现。是从刚才影片当中可以看到，就是我们的心卫中心其实做了非常多的事，而且成功的来帮助这一些朋友。那如果民众想要参加这一些活动，是不是有哪些限制？然后要怎么样来报名呢？那在今年度我们基隆市卫生局心卫中心这里就有推出了社区职能治疗活动这样子的安排，针对我们基隆市的市民，只要持有第一类的身障手册，那这样子的民众以及家属都可以来报名。相关的资讯我们都会放在卫生局的脸书，那民众也可以打电话直接到我们心卫中心来做报名的动作都是可以的哦。那除了这个社区职能治疗活动以外，刚才也有提到针对蛮多的对象，包含孕产妇啊、照顾者啊或者新住民，都有不同的活动内容，非常的丰富。民众都可以到脸书只要搜寻基隆市卫生局，上面就有非常多丰富的资讯提供民众可以来报名。那甚至有些活动还会有一些小礼物，对，所以非常的鼓励民众可以多加利用这些资源，多多参与。
是，哎，刚才说到的小礼物，其实就包括了这个弹力带。我刚才还在想问说，哎，这个要去哪里买？结果，哎，没想到你只要参加活动就有小礼物，所以大家可以把握机会，就是上我们卫生局的 FB 的脸书粉丝团，其实活动都在上面，或者是直接打电话到我们的行为中心，就可以来参加来询问了。那刚才说到底啊，其实民众的心理要好好的照顾。好好的来观察。接下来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心理师，我们要请教我们的芬玉。刚才说到的那个认知转念的部分，该如何做呢？嗯，好，谢谢哦。就是认知转念，其实今天提供大家一个练习的小方法，它叫做正向 A B C D E。嘿，那它其实是源自于心理学派里，就是理型心理学派里头的一个治疗方法之一啦。嘿，然后它是因为说它有个假设是，我们人啊遇到了困境的时候，好，那我们就会不断的陷入困境里头。嘿，然后好像恶性循环，好像怎么样都找不到路或没有办法解决，然后进而就会引发了第二个，就是信念。那个信念多半就会是一个我好像找不到方法解决啊，好像这个问题只有我一个人会遇到的一个负面的情感或情绪里头，一直走不出去。那走不出去之后，也会把这个走不出去的情境当作是我遇到这个困难的一个最后的结果，嘿，所以就会停到这个负面的后果里头了。那这个正向 A B C D E， 它主要是要告诉我们，当我们有这个困境的时候，我们要进一步去停下来，去澄清，去核对。怎么样澄清呢？就是这个第四步骤，叫做争辩。其实争辩的意思就是我们深呼吸。吐气之后，可以向自己提问自己说：“哎，到底现在发生了什么事？好，那这件事情对我的影响又是为何？好，那我现在最关心的究竟是什么？好，那个就是有意识的把自己跟自己做一个内心的对话。好，那有一个内心的对话之后，那我们心里里头就会有一个，就是内心的，就是小会议，就是彼此在探问，彼此交换资讯嘛。好，那到最后就会有个转变出来，就会找到一个新的方法或新的想法，就会进而打破原本负向的循环了。是，嘿，我想举个例子哦。好，就是这个方法是因为我在接触那个防疫战线的时候，其实是有在电话里头直接教民众的。那个民众就是直接在电话里头告诉我说他确诊了，他不知道要怎么办，而且他那个时候只有一个人住，然后孤立无援，他仿佛觉得这个世界上好像被抛弃了，为什么这么倒霉？因为他其实都认为自己其实做了非常彻底的清消了，可是没想到确诊还是找上他，所以他就陷入了那个负面的情绪里头，然后把这个负面的情绪当作是最坏最坏的结果。那我在电话里头就问他说，那除了这个负面的情绪，就是你觉得自己就好像是孤立无援之外，其实此时此刻你竟然可以打电话进来专线呢，然后询问我们该怎么办，其实某个程度是不是你也在为自己找寻资源？好，那是不是你可以看得到现在目前自己在为自己做的事情？那他就有一点觉得其实我好像也没有那么无助跟无望，其实好像就是专心的，我们还是继续的协助他。好，那个当下他有意识觉察到这个，其实他其实是有能力去处理这些确诊之后的烦恼的事情之后，他其实告诉我的是他心情好多了，他知道其实确诊并不是无望的，也不是无助的。他其实知道的是，他此时此刻在跟就是防疫专线的我们在找寻资源，然后找寻问题解决的方法。好，这就是一个他有一个新的转念的一个部分。嘿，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其实如果我们可以有意识练习运用事实，还有运用逻辑，对自己有提问的话，其实我们是可以找到新的策略，然后去
因应问题解决能力，其实这个其实也是进一步的去提升我们刚刚告诉大家的那个心理韧性的一个能力啦。嘿，仅供参考，欢迎大家使用，谢谢。是，真的就是要提升自己的心理韧性啊。那我刚刚看到，其实这个正向的舒压练习也在这些一些课程里面。我们要请教我们的督导医生哦。其实这个心卫中心今年的专业人力进驻，包括了我们的心理师、我们的职能治疗师，哎，这些服务真的都会提供给大家哦。有哪些呢？我们要请教医生。好的。那主持人，你刚刚有看到，像我们今年的谘商心理师还有我们的职能治疗师都是非常的专业。那今年心卫中心很荣幸有这些专师的进入，所以在下半年的一些规划上面，我们有些不一样的措施，像是我们会将心理师带入到社区，预计呢就会在下半年规划，让每一个卫生所都会有多一个类似像心理谘商的门诊。那民众有需要就不用跑到很远的地方，在就近的卫生所就可以去预约这些心理谘商的服务。再来，我们知道有些很多民众，那可能因为还是担心疫情，或者是说担心自己的行动不便，那即使到卫生所，可能对他来讲也不是那么的便利，所以我们也有发展了像是行动服务的方式，让有需要的民众可以让我们的心理师直接到家中跟您做一对一的面谈。那这样子呢，也可以让他们的一些在有焦虑跟忧郁的情绪状况下，还可以找到其他的协助。对，那再结合我们原本就有的视讯、电话这些服务，应该是可以更全面的帮助大家。那再来职能治疗师的部分呢，我们也有提到，我们今年会用巡回的方式，在每个社区去办理各类的职能治疗的课程。那这些课程呢，都会是只要民众有需要，然后来跟我们做报名。那我们的谘商心理师，我们的职能治疗师就会把这些活动资讯给你们，之后你们就直接到现场去，来跟着我们治疗师一起参与这样的活动。对，哇，这样看听起来真的行动服务这一件事情不但是走出来，而且要真正落实来帮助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那现在节目还有我们还有十分钟，那其实在这个心理治疗方式，刚才有说到一个深呼吸嘛，那深呼吸其实最重要就是我们的腹式呼吸，我们可不可以请我们的分域心理师来跟大家分享怎么样正确的来呼吸？好哦，好，所谓的腹式呼吸啊，大家可以记就是一个口诀哦，就是1:3:2。好，那1:3:2，我们就再乘以三的意思，就是我们吸，好，三秒，好，之后，然后停个6秒，好，然后再吐，好，其实。这个反复操作的部分，其实你可能有民众告诉我说，他没有办法感受到就是自己有深呼吸的感觉，都要憋气啊。对对对，所以那个时候我们都会跟民众说，没有关系，你就注意力回到呼吸里头。好，我们可以经验到说，哎，此时此刻我正在是吸气的多还是呼气的多？好。那其实只要我们把注意力放在吸气跟呼气，我们知道自己正在吸气跟呼气，然后慢慢的再带入我刚刚说的1:3:2的部分，就是吸三秒，1、2、3，好，然后吐，然后你慢慢的去感受到你吸的时候，如果可以把手放在自己的肚子上面，好，吸气的时候可以感受到，如果它可以鼓鼓的，肚子可以鼓鼓的，那是蛮好的。可是没有办法鼓鼓的也没关系，因为我刚刚就说，我们就是体验嘛，跟陪伴。好，我们再做一次哦，好，吸三秒，然后停6秒，之后再慢慢的吐出来 ，OK 吗？可以。好，好，吸，好，停6秒。3、4、5、6，好，吐，好，4、5、6，好，再一次吸，然后吐，好，然后持续的保持，把注意力觉察到我们的吸跟吐的呼吸里头，然后去经验到。摸摸脖子，是不是脖子有酸酸的啊？好，肩膀是不是紧紧的啊？然后我们可以扭动一下我们自己的身躯，然后回到现在的当下。好，此时此刻我正在做什么事？然后正在哪里？跟谁讲话？
然后有意识的把步调放慢，把声音放慢，然后就会慢慢的找回自己的专注感，跟最重要的是掌控感。对，哎，这真的很重要。很多人就说，其实他做一件事情的时候就很累嘛。那如果你要叫他再继续做，其实就很难。所以在这当中，如果你能够有效的这样深呼吸，觉察自己，或者是转个环境去做其他的事情，这比长时间休息或者是短效休息更有效果。那我们还要再请教我们的那个敏君，其实在家里做的一些肌耐力训练啊，你有没有什么好方式要跟大家分享？除了刚才示范的那些动作以外呢，就是在家里有一些简易的伸展，比如说在床上的运动，那一早醒来或者是晚上睡觉，可以稍微假设这是脚底板，对，那可以稍微先伸展一下你的脚腕，然后让自己稍微清醒之后，对，再慢慢的起床。那这样子的伸展可以有助于大家对于一早醒来的疲倦感啊，或者是身体不舒服确诊之后的感受，对，可以先让自己稍微缓解一下，面对新的一天的挑战的时刻。对，那除了这一个部分以外，平时大家如果下班有时间，就是可以到我们的附近合体散步，那也可以就是参加一些比如说课程，对，例如现在蛮流行一些健身的课程啊，或者瑜伽啊，对，都会建议民众可以去帮自己规划这样子的运动在生活当中。是，大家要多善用哦。像刚才敏君有提到，其实你在家里手机其实很方便嘛，平板也有，电视也有，打开就去转一下运动频道，就一天也比较多，大概15到30分钟，就是让自己动起来。动起来呢，当然所有的肌耐力全部都会提升，那心情当然变好了。那最后我们要请教Eason咯，那你平常都在家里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要提供给大家呢？可以舒压又可以健身呢？像我自己本身是喜欢玩电动的人，所以我那时候为了让自己在家里确诊之后，那不还是多少可以有点运动，所以我去网购了健身环，Switch 的健身环，然后有效，有，就是会让借由游戏关系，然后鼓励自己可以多玩一下，多玩一下，然后可以多动一点。那我也运气还算不错，因为我是跟家里人的一起确诊，所以在确诊的期间，我们是可以家人到身体比较好的时候，我们就一起在参与这样的活动，也不会让自己觉得孤单。那即使没有这样子的人陪，没有这样子的运动习惯，其实有家人陪伴，在当时我在确诊期间，另外一个鼓励我还有帮助我的地方是，我弟弟妹妹比我还要早确诊。那我在他们身体比较差的那前几天，是由我这边去负责照顾他们。那反过来，当后面轮到我确诊之后，就是由他们来照顾我。对，那会觉得，这时候像不管是家人的陪伴，那或者是一起同乐，都会有让我可以觉得复原的好像比别人还要来得快一些。是，所以家人的陪伴很重要，如果没有家人陪伴没关系，我们就打电话，我们就视讯，这其实也是很好的方法。最后3分钟呢，我们要请三位给观众朋友一些建议或者是活动宣导都行。我们先从敏君开始。那针对就是刚才一样有提及到这个社区职能治疗的活动，其实之前我们在职能治疗师的角色当中比较多，都多半是会在医院的环境。那今年度因为社安网的关系，所以说纳入了我们职能治疗师的角色，可以进入到社区当中。那透过像刚才提到的一些行动服务模式，直接给予个案最在地化的一些活动体验，那也可以借由这样子的方式更加贴近个案他们的生活。因为像我们在医院呢，常常可能想要训练个案某一种生活能力，但是医院的环境毕竟就比较封闭，他们在病床上面的那个环境不像他们在家中的环境，所以就算我们给他一些建议啊，他们也很难再带回到家中。那所以今年有这样子职能治疗师进驻到我们社区当中，就会鼓励民众，如果真的有遇到相关生活上面的困难，可以来心卫中心找寻我这里去给予一些协助。是，要记得我们就是上我们的卫生局的脸书粉丝团，活动都在里面，就等你来参与了。我们要请教芬玉，或者是说可以直接来电，我们的电话是24566158。
好，哎，六一八五，六一八五，对对对，太紧张了，说错。哎，那想要勉励大家跟勉励自己哦，就是在这个疫情的不确定的动荡时刻啊，其实我们所感受到的任何的心情都是正常的。你一定要告诉自己，其实这些都是非常正常的，不用担心，不用太焦虑。好，那如果太焦虑、太担心的话，其实你是可以有能力向外求寻资源的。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可以透过就是深呼吸还有认知转念的部分来提升我们的心理韧力的部分。谢谢。是真的，大家一起来提升我们的心理韧性，让人生更美好。最后要请教我们的医生督导。好的，那在这边也跟大家分享几个我们心卫中心预计在下半年还会办的一些活动部分。像除了刚刚前面提到的有关于预产妇的课程之外，其实我们在心卫中心除了在提供心理支持，我们也有在做自杀防治的相关工作。那我们在下半年会再跟我们基隆市的一些卖场合作，去做一些问卷的小回答的活动。民众只要在卖场那边去填写我们提供的问卷，上网登记之后，我们会抽出50位的民众，提供我们的捶背棒，也是一个舒压的小物。那那个舒压小物很可爱，然后还是用我们的基隆来作为一个标志。所以民众只要填写完，都有机会抽奖得到这份小礼物。那再来呢，我们也会结合社区的健走活动。那到时候我们会去摆一些闯关游戏，那就有机会得到类似像这种弹力带的这种小礼物的部分。对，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还会有结合像前面提到的家庭照顾者，然后婴幼儿，那还有就是像是注意力不足过动症的这些家属，这些各式各类的主题课程。所以如果民众真的想要有对于你喜欢的主题有兴趣，或者是对我们即将办的线上课程都有兴趣的话，一样可以到我们的卫生局的脸书去做报名跟参与。是哇，谢谢医生，这样听起来好丰富，大家一定要记得来报名哦。今天非常谢谢三位来宾哦，带大家一起来百年以后重生，让大脑克服我们的压力跟困境，增加自己心理的韧性。最后一定要记得运动，我们下次见喽，拜拜。